据《纽约邮报》7月26日报道 ，Felix Ramoso 今年31岁，家住纽约皇后区，是六个孩子的妈妈。她长期欺凌自己的孩子，造成五岁大的儿子 Michael Gassman 患上癫痫。后来，她给 Michael 过量服用的癫痫药，继而与男友留宿朋友家，造成儿子不幸丧生。7月26日 ，Ramoso 遭到错误杀人、虐童和非法拘禁未成年人等多项罪行的控诉，并将于8月17日接受进一步的审讯。31岁的 Felix Ramoso 住在纽约皇后区牙买加街区109大道，独自抚养六个年龄在2岁到15岁之间的孩子。2017年1月21日晚上， Ramoso 将孩子们留在家中，然后和男朋友去一个街区外的朋友家过夜。2017年1月22日下午4:30许， Ramoso 拨打报警电话，称自己5岁的儿子 Michael Gassman 失去了意识，